大家好，今天给大家揭秘一个这个麻将做记号的一个技巧和这个方法。然后这边在我手上这一个是一个专门针对麻将这方面的一些做记号的一个药水。这个药水咱们轻轻给它稍稍倒上一滴就可以了，然后棉签给它粘上。这个记号要怎么做呢？今天我来教大家。比如说这个3万的话，记号要怎么做呢？3万的话就点在这个记号就坐在这个最下面这一排，注意是最下面这一排，然后按这个顺序，比如说左下角是1万、2万、3万，差不多1/4的位置就是这个记号，就是代表3万。这两边都要做上，两边做上的话，就不管哪一面朝下，总是有一面是朝上的。3万就点在1/4的位置，当然这个点中间的话，就代表的是一个这个条，点上面就代表万，点上面代表筒条万，最下面是万，所以万就统一全部点在最下面，所以3万就是1/4的位置。这个4万是正中间靠左一点点，就是3万靠右一点点，按这个顺序来排，1万是最左下角，都是按这个顺序来排。这个是万的话，就统一全部点在最下面。这记号呢是不需要做很重的，轻轻的点一下就可以了。如果点重了，你可以用力的把它多余的给擦掉。5万是最下面正中间。好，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背盘。比如这个是一个5万，这个是个1万，这个3万、2万、4万、2万、3万，最后一个1万，一目了然。这边做记号一般上图是看不出任何问题的，一点痕迹都没有。肉眼的话也是不是非常明显，也不会那么引人注意，因为记号是你自己做的，你自己知道看哪里，然后知道那个代表着什么牌。所以就能一眼认出那个是什么牌。好了，大家想了解更多关于这个做记号的一些技巧和方法的，可以关注、评论或者私信。谢谢大家。